灵王和冰之羊上场，蓝色监狱队这边危机缓解，正在恢复生命力。世道兴致勃勃走到米石户身边跟他谈话，刚才那球传得很漂亮，和你踢球真的是太愉快了，有一种脑浆在过电的感觉。米石户回头问他到底什么意思，世道直言这可能还是第一次有人懂他的不羁，他有种要大爆发的预感。米石户看出他很激动了，还是赶紧进球吧恶魔。世道愈发兴奋，他要让世界知道他的存在，传球战术这样那样就能赢。不，你们都训毙了，足球不是体育运动，而是生命活动，要我说几遍你们才懂啊。我的武器是超空间感知，是把所有精力都放在了进球上，一心只想在这赛场上活下去的禁区全面认知得分能力。这种禁区范围内的空间感知让他对进球有天然嗅觉，只要是在禁区附近，哪怕背对球门，他也能准确捕捉到他的位置，甚至不用眼睛看就能感觉到。来吧，传球吧，我在这里，天才，我全身的细胞都是为进球而生的。世道准备接下米石户的传球，突然灵王来到他身后，重现了人王对峙的防守，不让他转身。世道觉得灵王有两把刷子，先是爱空，再是人王，你倒是挺能干，你是专门模仿的搞笑艺人吗？灵王反击，你要是输给一个模仿的就真没救了，要从恶魔降级到小淘气包了吗？世道不爽啊，你不就是个冒牌货吗？世道猛踢一脚，却被灵王挡住弹飞，球的力道被分走大半，最终轻飘飘落到球门前，被维阿文随手接住。维阿文呆呆地拿着球，干得漂亮，灵王就麻烦你继续模仿了。维阿文让他们往前压，但世道正在思考自己的足球哲学，到现在为止自己都还不够爆发。他认为所有的人类都是为了留下自己的足迹而活，留下自己的遗传基因，是世间一切生物固有的生存本能，通过与人建立联系或者是伤害别人来给别人留下印象，不论是创作还是成为什么人，以及留下子孙后代，都是为了刻下自己存在过的证据。足球在他心里是同样的作用，在他眼里，进球就是受精，射门是精子，网球网子是卵子，这种令人欢欣的诞生叫做爆发啊。哥们儿，你非要这么比喻的话，那门将岂不是？我要玩一脚长传，只看准落点正要动身，但米石户却挡在了前面。米石户刚拿到球就踢出了超远距离传球，糟了，快点回防。阿杰想这球突如其来都反应不过来吧，但其实在米石户拿到球的那一瞬间，世道就已经跑动了，他等的就是这一刻。世道卯足劲往前冲，突破了重重防守，现在该他和门将一对一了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我亚丸竟然冲到禁区外飞身用头球解围。世道很是诧异，这个冲跳炮门将有点东西，这一下又要重新组织进攻了。球高高飞起，但世道却涌起了一股异样的感觉，明明离得很远，可他的后背却能感觉到进球气息，他的足球细胞在叫嚣着要迸发。米石户也一下惊呆了，卫星瞳孔地震，世道这是进入 flow 状态了。进入状态的世道背对球门翻转，直接一脚大爆发下旋转射门，大家都注意到了世道这边的动静，可是大家已经来不及了，球速飞快如陨石坠落，直指进球。世道爽到飞起，我要向全世界还不认识我的废物们呐喊，用我的进球，用我世道的基因受孕吧。好的，受孕哥，这一球真的很帅，但求你别喊了，这种事情不要啊。有二十国家队3-2领先，世道进球无疑给在场的人一记闷棍，这犹如霹雳般夸张的进球稀世罕见。卫星一脸严肃，没想到这场比赛中最先进入心流境界的竟然是世道。世道激动的咆哮，脸上的肌肉都在扭曲，很符合他的怪物外号。结局也如他所愿，他这一记超远距离倒挂金钩射门让世界看到了他。彻平和狐狸也高兴坏了，激动地朝他跑来，要和他一起庆祝，毕竟这招空中大杀技实在太厉害了。然而他们俩还没跑到世道身边，突然世道起身爆发冲刺，一溜烟的冲到米石户这边，扑到他身上。我决定了，米石户，我以后都要跟你一起踢球，和你在一起，我能体会到前所未有的激昂。世道活跃的让米石户有点无语，他翻身把世道摔在地上，恶心，我不是让你上演帽子戏法吗？在那之前别碰我，你这是发情恶魔啊！这好像是说过这回事来着。世道趴起身，他已经迫不及待了，那我再进10个球，你就答应跟我合租吧。什么合租？干什么？在卧室里踢足球吗？另一边，队长爱公率先安慰起了善堂，教练也一副如释重负的模样，会长更是藏不住的开心，就差跑到球场中央蹦迪了。阿杰还在思考刚刚那颗球是怎么做到的，蓝色监狱没一人能用好世道，但米石户却连续给了他挑战的传球，而正是因为世道独自克服了那些挑战，才诞生了那个打破常识的进球。世道现在正处于心流状态，而那正是自己想做却没有做到的事啊！在天才米石户的引导下，恶魔觉醒了，这场比赛已经完全被
被带进他们的节奏了。蓝色监狱明明已经在各方面都使出了浑身解数，但继续这样下去就要输了。这样下去，改变日本足球的就不是蓝色监狱，而是他们两个。此刻，世道的名字已经传遍了整个球场，观众们高声呐喊着他跟米什霍的名字。这些声音让阿杰急躁不安，这一下该怎么办？心里也很着急，忙问首脑彗星到底什么情况。世道在蓝色监狱根本踢不出那样的球，但他现在像觉醒了一样，不想个对策的话，咱们这边就很被动了。彗星挠挠头，表示自己无计可施，心里也难以置信，得赶紧想想办法呀。这样下去绝对会输，输了就不再有蓝色监狱了。心里说话的时候，阿杰也追问彗星该怎么办。我们已经按照你说的全力去拼了，还是赶不上对方，你告诉我怎么做才能赢。阿杰情绪激动，但彗星的态度和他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你们是不是傻？蓝色监狱已经赢了。阿杰和心里都愣住了。彗星接着解释，上半场的压倒性的优势，世道龙神的爆发，到目前为止一切都在完美的按照我的剧本发展。确实，如果输掉这场比赛，蓝色监狱就会被铲除，我恐怕也会被永久逐出日本足球队。可是你们不会消失，被米什户一眼相中的世道龙神会成为日本足球的绝对巨星，仅次于他的王牌选手。米什的应该能进U20国家队，而其他蓝色监狱的选手也会受到知名大学和国际联赛等多方招揽，前途一片光明。你们的表现足够争取到这一切，在蓝色监狱受训过会是一个加分项。我会消失，由你们去改变日本足球。自信一点，我们已经赢了。彗星说的没错，这场比赛让世界看到了蓝色监狱，在这里出生的人前途一片光明，但这并不是阿杰追求的。彗星说了这么多就没依据他爱听的，我根本不在乎那个什么日本足球的未来，什么以后的前途，这些都无关紧要。我们蓝色监狱只想在当下在这里赢得比赛，我们不需要下次输掉比赛就等于死亡。蓝色监狱还没死，我们只想要世界第一，想办法让我们赢啊，混账眼睛，这种自我不是你教给我们的吗？阿杰直接飙起场一通好骂，好小子，让你学利己主义，没让你嘴教练呢。彗星战术性推眼镜，他似乎很满意阿杰的反应，而他也打算实施最危险的前所未有的计划。该你上场了，王牌马郎。马郎一副要去干架的架势起身，我都等得发霉了才击。马郎的威武独尊的打法会给蓝色监狱带来转机吗？比赛来到下半场15分钟，蓝色监狱队换下爷，让马郎上场。爷跟马郎打招呼，王者，你的杀气要不要收敛一下呀？后卫会看出来的哦。马郎恶狠狠地让他闭嘴，还说自己这是霸气。阿杰上去让马郎去右边前锋的位置，然后冰之去踢右边后卫。冰之对阿杰的安排没有意见，但马郎听着就烦。喂，蔡吉，我在替补席看比赛的时候就在想，你的表现也太无聊了吧，要你管。心里有点慌，这个阵型基本没练习过，不说清楚明确的计划，真的大丈夫。彗星就觉得很无所谓，反正自己原本就考虑过换上马郎，而且自己还没有放弃比赛，到目前为止一切都在按照他的剧本发展，即便形势不利，他们还是希望获胜。蓝色监狱那帮家伙心中孕育的自我和热血已经超出他的预期了。至于胜算，彗星避而不谈，但他相信现在蓝色监狱应该能创造出足球场上最炽热的地方。只俏皮的和马郎打招呼，才进一个球就战死了吗？把球传给我。听到传球，只一改嬉皮笑脸的模样，打死都不传给你。两人针锋相对，米斯林终于发话，从现在开始你们就不要顾及什么平衡了，前锋线向前压，发动总攻就行，哪怕是拼得头破血流也要赢下来。